雨妙天下。李白也有一首诗谈到了晋朝的陆机，他说陆机雄才岂自保，虽然雄才大略，可是自己保护不了自己，最后被杀掉了。陆机是什么人？陆机是中国名家里面有名的人里面写的毛笔字最早流传下来到今天的这个人。我的意思是说，在他以前有毛笔字，可是是无名小卒写的，虽然流传下来不够看，有名的人写下来毛笔字能够传到今天的最早的那个人就是李白诗里面的陆机。陆机写这个毛笔字啊，叫做平复帖。平复帖，这个就是今天流传下来的平复帖这么一张纸，距离现在有1700年。大家想想看，想想看，保存1700年，经过这么多的战乱跟气候的变化，它能够保存下来是多么的不容易。可是陆机的字并不怎么样，保存的好的写的好的也是晋朝人，我们才说那个是书圣王羲之。王羲之的字最有名的叫做《快雪时晴帖》，就是这个字啊，就是《快雪时晴》啊，这个帖，这个字，这个字严格的说起来是假的。假了多久了？在唐朝就假了。真的这个字不见了，可是它虽然假的呢，可能当年它是这张纸啊盖在真的字上面再把它描出来的。乾隆皇帝，清朝的乾隆皇帝收到了这件宝贝以后呢，就盖了一个堂，叫三希堂，三件稀有的宝贝，第一件就是王羲之的快雪时晴帖，现在在台湾台北的故宫博物院，你花钱买门票去看，看到的就是假货啊！可是虽然是假的，它是唐朝以来就假了啊，假的也有历史背景了。三希堂里第一件就是《快雪时晴帖》，第二件就是王献之的《中秋帖》，这个帖呢更假了。现在几乎可以很肯定的说，它是宋朝人米芾捏造的，可是就是现在也1000年了啊。第三件啊，就是博远帖啊，王洵的博远帖啊，王洵的博远帖，这件帖是真的。所以我们真正看到的晋朝的东西流传到现在，书法的名家写出来的字，真的流传到现在的，严格说就是博远帖。博远帖跟中秋帖本来有一个机会在1949年前后面以后台湾故宫博物院买到的，它流到了香港，台湾这边小气，这个时候啊，有一位了不起的人物下达命令说我们来买，就写这封信啊，他说同意购回王献之中秋帖及王洵的博远帖，下面就是签名，大家看他是谁，周恩来。两件国宝买回到北京，本来就在北京，流出来买回去，本来在北京的清宫里面，流出来现在买回去。三希堂现在只剩下王羲之的《快雪时晴帖》在台湾，另外两希啊，希
两栖西建的西啊，还跑到了北京。我前年到北京去的时候，北京故宫博物院的院长郑新淼先生的好意，把博远帖展示给我看啊，这就是我用放大镜在看这个博远帖的这个照片啊。大家知道，我真正的看到了这个国宝。然后我们中国历史上书法继续下来，晋朝的除了王羲之以外，王献之、王洵，到了唐朝就开始褚遂良。我们看到褚遂良的字啊，褚遂良啊，看到了欧阳询。嗯，唐朝人考试的时候都考书法的，所以唐朝人几乎人人都会写好的毛笔字啊。这是欧阳询的这个字啊。褚遂良、欧阳询，然后颜真卿这个字现在在台湾还看到啊，乌漆麻黑的。你进了那个台北的故宫博物院，看到这个一个房子黑黑的，常常看到这幅字，就是颜鲁公写的字。为什么那么黑呢？因为本来这个底色就是黑的，蓝色的。而那个房间为什么那么黑呢？怕光，光线使它折寿，所以呢就拼命的把光线放低啊。然后我们看到柳公权的字啊，大家柳公权，这都是唐朝人的字啊，柳公权啊。到了五代有杨凝式啊，他的字啊，杨凝式啊。然后到了五代又有李建中啊，李建中啊，这都是中国历代的书法名家。到了宋朝啊，出来有名的四个人叫苏黄米蔡，苏轼、黄庭坚、米芾、蔡襄啊。有一个说法呢叫蔡京啊，因为蔡京是奸臣，所以就改成蔡襄啊。在这个苏黄米蔡四个人里面，我李敖看起来当然是黄庭坚、黄山谷写的最好啊。可是苏东坡也有他的优点，这就是苏东坡写的黄石帖啊，寒食帖，自我来黄州已过三寒食啊，这是寒食帖啊。这个在台湾啊。然后我们再看到黄山谷这个写的字啊，我觉得他写的比苏东坡还活泼，写的好啊，这就是黄山谷的字啊。黄山谷在苏东坡的寒食帖后面写了一段跋啊，他说东坡此诗似李太白，像李太白，犹恐太白有未到处。我看李太白还未必写得尽善尽美，敢像苏东坡这样子啊。此书这个书法来赞美苏东坡的，就是兼颜鲁公啊，杨少师有杨凝式啊，这些人书法啊，这是黄山谷的字啊。然后就是米芾啊，米芾被赞美说他字写多好，在我看起来，他比起苏东坡跟黄山谷来赶不上啊。虽然他是一个很内行的人，他会造假字，他找到了晋朝那个时候宋朝啊，他还可以看到晋朝王羲之的字，他把他找来以后啊，用剪刀把它剪开，一个字一个字卖，他可以这样子破坏古物的。他爱惜古物，你有个砚台啊，他要卖给他或者送给他，如果你不肯卖给他或者送给他，他看中了他就自杀啊，真的跳河就这样子啊，耍无赖
结果你治好，好好好，卖给你或者送给你啊。这个米芾啊，是个有趣的人啊。然后苏黄米蔡啊，就是蔡襄啊，蔡襄这个字，蔡襄啊。另外一个说法就是蔡京啊，蔡京啊，因为蔡京奸臣，所以就都说蔡襄啊。我唠叨的给大家看看这些东西啊，然后才是到了元朝啊、明朝啊这些书法家，中国的这个书法是一脉相承的。可是这里面我们看到了有些人呢，他是也是好的书法家，可是他真迹没有了，就在石碑里面看到他的字。这个字在什么？这个人什么人呢？这个人呢就是蔡伯喈。我的制作人郑乃嘉先生高兴了，我要开始讲三国了。这蔡伯喈是什么人？就是三国的人。历史上在三国的历史啊，有两个人呢莫名其妙给污蔑了，他没有那么坏，结果把他说成坏人。一个就是曹操，一个就是蔡伯喈。蔡伯喈是忠臣孝子，可能历史上把他演变成啊，变成个坏人啊，这是很死了以后非常冤枉的一件事情啊。这蔡伯喈啊，蔡伯喈不但是书法好，他是当时是个非常细腻的人。他到一个人家里，旅馆里面去吃饭，忽然听到一个烧焦的味道，他就一闻就知道烧的是个好木头，他就跑到厨房啊。就抢救这块木头，就抢救了一块尾木头的后边尾巴部分被烧焦的部分，他用这块木头向饭店主人要到了，去做了个琴啊。这个琴呢叫做交尾琴啊，中国古代有名的叫交尾琴。中国古代有四大名琴，其中一个就是蔡邕的交尾琴啊，就是说他非常细腻的一个人，可是在乱世里面他被杀掉了。他的女儿叫蔡文姬，非常有才气，中国古代有名的才女，在乱世里面被胡人给抢走了。后来曹操稳定了中原，他就想到他的老朋友蔡伯喈啊，这么样的不幸，自己一表人才被杀掉了，自己一个女儿被抢到胡人地区去了。曹操呢就跟胡人谈判，说她是我老朋友的女儿，可不可以把她用钱呢把她赎回来。结果谈判成功，就把蔡文姬给赎回来了。可是那时候蔡文姬啊已经有了一个胡人的小孩子了，他要跟他的小孩子儿子分别，他也痛苦不堪啊。在中国历史上啊，这是一个有名的一个画面啊，就是蔡叫文姬归汉，蔡文姬回到了汉家中国啊，离开了他的小儿子啊，那个凄惨的故事。蔡文姬文姬归汉有画像。画像讲他这些文姬归汉，画面太小了，可是真的画面你也不要看，为了看了以后啊你会倒胃口，怎么把蔡文姬画那么丑呢？就是画的那么丑啊，所以呢最好不要看。可是蔡文姬呢非常的有才气，他回到中原以后又开始改嫁，丈夫给他闯祸，他讨着曹操请求帮忙，曹操正在请客，大庭广众之间就来了蔡文姬。曹操就跟客人说，这是我们老朋友蔡伯喈的女儿啊，给大家介绍。然后曹操就希望蔡文姬留下一点东西，蔡文姬说，你点好了，我什么都会写，哪一种书法题材都会写，所有的掌故我都知道，你点好了点唱，就好像我聊一样，我学问太大了，你可以考我要讲什么东西，一个民歌星你要唱什么歌，一点哎，他就唱给你听。蔡文姬有这个本领啊，这是有名的一个故事。可是在乱世里面就告诉我们
啊，一个是爸爸，一个女儿，都这么凄惨的下场。爸爸被杀掉了，女儿被胡人抢走了。蔡文姬写的诗里面告诉我们，怎么被抢走的？那个胡人马后面就拉着抢走的女人，马头上挂的什么？挂的是被杀的这些男人的人头，这么凶悍，他被抢走了啊。我刚才讲，蔡伯该非常的不幸，明明是个好人，可是历史上他说他是个坏人，所以到了中国宋朝的时候，还有那种说书的还讲，还讲斜阳古道赵家庄，斜阳古道赵家庄，复古盲翁正坐场啊，正复古盲翁就说书的啊，带着小鼓啊，一个瞎子的老头子啊，正在要说书了啊，身后是非谁管得？我死了以后，说我是好人，说我是坏人，谁管得了呢？满村听说蔡中郎，就是讲蔡邕，啊，把他说成坏人，啊，还有我们可以看到那个有元曲里面有那个《琵琶记》啊，就讲到那个赵五娘啊，这里边从到这个很多的这些戏剧里面，后来都演变成这个。把蔡伯喈描写成忘恩负义啊，也对不起老婆的这么一个人，真倒霉。一个人在三国时候好好的，后来到了宋朝，一路就变成了坏人啊。历史上对他非常的不公道。为了曹操把蔡文姬接回来，我了写了一首诗啊，大家看我写的旧诗啊，有咏史啊。曹家书法蔡家碑，乱世人情总成灰，东山苍生阿满泪，只救文姬一人归。曹家书法指曹操啊，蔡家碑乱世人情总成灰，他把他接回来了。接回来对他不一定好，因为他家庭破碎了啊，他匈奴在胡人地区的儿子丢掉了。东山苍生阿满泪，阿满是曹操的小名啊，叫阿满啊。东山苍生是讲谢安的故事，就救这些苍生，阿满哭了，救这些苍生，可是救了半天，只救文姬一人归，只把一个人救回来了。为什么你只救一个人？因为我能力就这么多，被中原的女孩子被抢去的太多了，我救不了这么多，我只能把我的老朋友的。一个女儿救回来，所以我李敖来写他，东山苍生阿满泪，只救文姬一人归。你写了这么，你李敖讲了这么多三国干嘛？给大家看看蔡邕、蔡伯喈的书法，叫做当时叫喜平诗经啊，喜平诗经。这个喜平诗经是汉朝政府把统一的这文字。统一的经典刻在石头上面，由蔡邕、蔡伯喈主其事，啊，就也是他，很多是他写的。蔡伯喈写的这个诗经，这个诗经大家看，这个书法就是蔡邕啊或者他所领导的人写的这个字，大家看。为什么一块一块被敲碎了？一块一块的，看到没有？一块一块。再看一块一块，再看一块一块，一块一块，有一大块不在别的地方，漂洋过海。到了台湾，在台湾台北市历史博物馆有一大块。
天下。大家绝对想不到，这块喜平石经被敲碎了，有一大块到了台湾，现在在台北市南海路的历史博物馆里面。大家想想看，当年这个喜平石经由蔡伯喈写出来的时候，历史怎么记载的？我们看《后汉书》记载，看到没有啊？汉朝的灵帝啊，汉朝的灵帝，灵帝许志庸就是蔡伯喈，乃自书自己写啊，自书于碑啊，然后要刻出来了，放在太学门外啊，然后大家来看，官士及母写者跑过来看，并且考来学的，车乘日千余辆，每天有1000多马车来看啊，或者是牛车啊，天塞皆没，把路啊都挤满了。大家绝对都想不到，这块石头当年被汉朝人看来看去的，今天有一块在台湾，当然在大陆也会分散这个东西。我们说人间的事情啊，有时候想不到，当年蔡伯喈写这个喜平石经的时候，绝对没有想到这个石头啊会分散，忽然有一块会跑到台湾来。讲到这里啊，觉得人间呢是不可测的部分太多了。我再讲一遍，蔡伯喈的书法，真的书法没有流传下来，他的文集看到没有，蔡中郎文集有这种文集啊，文集木刻的，可是书法没有传下来啊。我们再继续再看，那么看什么呢？看传下来的东西里面，有些东西啊，好好玩。今天我们发现有人说啊，达文西的画里面有密码，米开朗基罗画里面画中有画啊，米开朗基罗画中有画，达文西的画里面有密码啊。我们想到达文西未完成的名作找到了，这里面还有密码啊，达文西圣母像里面啊，画里面藏了玄机啊，有密码。今天台湾的故宫博物院当年把大陆的宝贝运到台湾来，16万件古物，这里面有镇宫之宝，会特别好的。好比说讲到书法，会谈到王羲之的《快雪时晴帖》，谈到画，就谈到范宽的《西山行旅图》，就这个图，《西山行旅图》。这幅图啊，我李敖不喜欢，为什么不喜欢？因为我不喜欢这个作者，这个范宽。为什么范宽我不喜欢他？因为范宽他名字啊，叫做范中正，跟蒋介石同一个名字，蒋中正啊。因为他的名字跟蒋介石的蒋中正一样，所以惹得我李敖不喜欢他。范宽这幅画出现的时候，大家都不了解，这为什么这幅画上面没有作者画家的名字？大家注意啊，有密码出现了。到了故宫博物院的时候啊，有一个人叫做李林灿，他就在这个范宽的这个画里面啊，仔细看仔细看，就在这个脚底下找到了两个极小极小的字，就是作者的签名，叫范宽。这幅画的大特写啊，这个角落里面，大家看啊，这个角落里面，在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字，叫范宽。再把它放大，你看没有？再放大，范宽。原来作者画家把他的名字啊，用极小的字藏在里面啊，等于这么大的一幅画，他藏在这里面，而整个的一幅画是这么大，他的名字藏在这里面，
原来这里面等于是密码，他告诉你我是谁，藏在里面。问题又来了，如果这是宋朝的画，怎么没有宋朝人盖的收藏的图章呢？旁边有图章，大家看不清楚。这个问题被谁解决了？被我的学生叫王玉民解决了，也是被我解决了。这是大陆的专家杨仁凯啊，杨仁凯老先生啊，最近走掉了。杨仁凯，我跟我的学生，我陈兆基、王玉民，我们合写了一本书，叫做《周月墨迹研究》啊，副标题是“你不知道的故宫博物院”。就在这幅字里面，我们看到了有两个印，这个印呢，在范宽的这个《西山行旅图》里面都出现过，可是很模糊。故宫博物院就自己拆乱猜这个印，故宫博物院自己出了很多书，就乱猜这两个印的那印文，叫他们绿什么，这就乱猜，这个猜不出来。后来在这幅字里面有这个印，同样的印出现在我李敖收藏的这幅字里面。这边也出现了，印是完整的，印是完整的。有两个印都出现了，证明了什么？证明了范宽的这个《西山行旅图》里面，这个印有宋朝人的印，只是故宫博物院不知道而已。最后被我提出来的这个国宝，跟我的学生王建民的考证，证明了《西山行旅图》故宫的镇宫之宝里面的两个印是真的。印文不清楚，可是根据我李敖所收藏的这个字里面，它清楚的出现了。是在台湾很有趣的两件事情，一个是李银灿发现了故宫的镇宫之宝范宽的《西山行旅图》里面有范宽的签名。第二，李敖跟他的学生王建民根据我们的考证，根据我们所收藏的这个国宝里面，证明了范宽的《西山行旅图》里面有宋朝人的收藏的印。我讲这些有点涉及专门的部分了，我跟大家讲过我李敖有很多的优点别人看不到，譬如说我是个古物的鉴定专家，我今天只讲了一点点就变得很枯燥，为什么原因呢？因为你不进入这个圈里面，你不晓得我们的功夫都用得多么深。这个字，当时我答到的时候，是一个手帕一样的东西，丢在台北市古岭街的地摊上面。我打开一看，哎呦，空格。太宗提到太宗，下面空行空格，又提到玉啊，皇帝下面空格，下面写臣月题，表示说对象给皇帝写的，这个东西是皇帝写的。一般人一看呢，太宗，那么是唐太宗吗？不是，为什么呢？因为这是到王柱是五代的人，他不是唐太宗，那么是元太宗吗？元太宗没有实际做过皇帝。这个就是宋太宗，所以我在书摊上面、地摊上面找看到这个东西，一打开一看，哦，我太内行了。我手里拿的东西一千年的国宝，拿在我的手里，我为他写了一本书，证明它的价值。这就是内行，学的没有想到，知月是周月，写这个字以后一千年，他写的字。流亡到台湾，在地摊上面被一个行家发现，重新又把它发扬光大，想起来好像闹鬼一样。这个就是所谓的文物有缘，这个缘碰到了行家，我们才能够使它重新见于光天化日。不看你的脸。
妙天下。我很抱歉跟大家谈到一点点医术史的专门部分，连我自己都觉得太专门了。大陆的我的好朋友徐展堂先生到台湾来，到我的书房里面特别跟我照相看这幅字。我在讲文物有灵，还闹鬼一样，不是迷信的，就是周越写这个字的时候绝对没有想到1000年前他写这个字，1000年后这个字会流亡到台湾，流落到孤岭街的地摊上面。一般人不晓得他什么字，不晓得他的价值，因为根本不晓得这个周越啊，写这个字的这个陈越题，这个越周越是谁。我告诉你怎么回事，就当时王柱就写这个字的，写千字文的这个字，他写了千字文以后，大家看王柱啊，王柱五代的书法家，他写了千字文以后，这个宝贝到了宋朝就由周越写个跋，就这个跋就放在千字文的后面。中国的末代皇帝宣统从北京逃出来的时候，以前就很多的他收藏的古物、啊、就送给他弟弟赏赐，就流传到外面去，其中就有这一件东西。前面就是王柱写的千字文，后面的就是这个周越的跋。宣统皇帝在满洲国做皇帝，最后1945年日本人投降了，他这个皇帝也做不成了，他想逃亡，他从皇宫跑出来想跑，被苏联人过来，苏联军队把他用飞抓到，用飞机运到苏联。他住的皇宫叫做小白楼，里面有很多艺术品，很多人跑去抢。他的一个卫兵，满洲国的卫兵，是个小学老师，美术老师出身，知道一点点皮毛，就抢走了这一件东西。就往前面是王柱的千字文，后面是周越的这件跋。到了文革时代，他吓死了，大家要抄家，他家里藏的是国宝，这还得了吗？那怎么办呢？他把它烧掉了。后来查出来他把国宝给烧掉了，烧掉了以后呢，大陆的记录里面就是说，一谈到他，前面的千字文王柱写的，后面的周越写的跋文全部烧掉了。说大陆的书法名家现在启功啊，启功写的《论书绝句》啊，启功啊，就胆到了，听到没有？他说，40年前已成劫灰，啊，就是王柱写的这个跋，这个草书千字文，成周越的跋啊，40年前也烧掉了。后来，这个书出的新的版本，他证明了。被李敖发现了，原来后面那个跋跟前面的千字文已经分家了，而这个跋流落在台湾，流落在孤岭街的地摊，被你不识货的人看到以后，他不晓得什么东西，只觉得是一张古物，可是被李敖看到了，不得了，这是个国宝。所以我为他特别写了一本书啊，就是这个《周越墨迹研究》这本书。这本书，这个件东西啊，里面有很多蓝的格子，那个字嘛，打字中间有格子，这个格子不是笔写的，是用织出来的。米芾写那个字叫《蜀素帖》，就是在故宫博物院也是宝贝的，《蜀素帖》就写在这种绸绢上面啊，就蚕丝做的。蚕丝是四川的五代十国啊，蜀国的统治者他们所制造的一批绢，特别好，中间有蓝格子，有含蓝格子、乌格、黑格子织出来的，不是画出来的，特别好。可是舍不得给人写，所以到了宋朝，当米芾看到这个东西写下来的时候呢，叫做
蜀素贴，四川的了不起的诗写出来的。可是在米芾写这个字前80年，周越已经写在这个绢上面了。当我把它打开，像手帕一样打开以后，我就发现我手里拿的是1000年前的诗。最严重的、最了不起的是它没有变化。我们今天搞古董的人，先问是纸本还是绢本，就是它底都底它这个东西啊，是写在纸上面，是画在纸上面，还是写在绢上面，画在绢上面？如果写在纸上面，可以维持1000年，这纸还没有黑；写在绢上面，大概500年就发黑。这个字写在绢上面，1000年都效果这么好，所以真是了不起的国宝。被我李奥多少钱买到？我可以告诉你们，200块钱台币，50块钱的人民币，买到了。告诉大家，我们头脑这么好，还有这么好的运气，跟他有这么好的缘分，然后才把它发扬光大。为什么发扬光大？因为我们才知道啊，原来中国的书法中间一个断线被连接起来了。我们都以为是，刚才我给大家看过啊，王羲之开始啊，王羲之，然后王献之啊，然后王洵，然后是颜柳公，什么柳公权，然后是杨凝式、李建中，到了宋朝啊，忽然就出现了宋四家：苏黄米蔡、苏轼、黄庭坚、米芾、蔡襄。怎么一跳了80年、100年，怎么会出来这个人？中间怎么断层？哦，原来这个东西连接起来了。怎么证明？请查苏东坡的全集。苏东坡的全集里面提到这个陈月题，这个月就周月。苏东坡说啊，下笔便到周月奴啊，我一写毛笔字，我就发现我是周月的奴隶。为什么？他影响我太深了。不但苏东坡这样说，黄山谷的文集里面赞美了周月，米芾、蔡襄的文集里面都谈到了周月，受他影响。可是我们看不到他的字了，这个字同样被1000年被埋没了，直到李敖出现才证实了，原来在中国历史艺术史上的断层，李敖花200块钱台币、50块钱人民币，在台北市的孤岭街把它起死回生。再讲一遍，一般人看到这个东西啊，无法解释，因为不晓得周越这个人，一般搞艺术史都不知道，因为他不会仔细去看就苏东坡写的诗。现在我们知道了，原来这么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我李奥所说的文物有灵，并且重新给中国的艺术史、中国的书法史重新填补了空缺。这一幅字把从五代到宋四家苏黄米蔡中间的这个缺口填满了，从此以后中国的书法史一路传下来，代有传人，这个功劳就是李敖的功劳。我的功劳不单是我识货，还有我好运气能够识货，并且花了200元台币。怎么会来台湾？国民党政府1949年带着大队人马流亡到台湾，什么都能带走呢？你带不走房子啊，带不走汽车工厂啊，能带走的什么是黄金、美钞、戒指、艺术品。艺术品流传到台湾，他们未必识货，人死了以后，家里的老妈子、欧巴桑就把它丢出来了，当破烂一样卖出来，就流落到孤岭街的地摊。我们这些专家们整天逛地摊的人就会识货，发现这种千古的国宝出现在我眼前。再讲一遍，如果没有我看到的不是我，这个国宝还在被埋没中，也许就不见了。只有我出现才有这个意义。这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人间的这种千变万化是不可知的，可是连接它的除了运气跟学问以外，还需要台币200元。李敖与妙天下。
中国的一个了不起的写地理文学的人，他叫做郦道元，他写了一部书叫做《水经注》啊，他叫做郦道元，他给中国的每一条有名的河写他们的历史，写他们的背景，写他们的故事啊。他在序里面写他这部书，说他这部书啊，他说山水有灵，亦当经知己于千古矣。我给黄河写这个它的历史，黄河如果有灵，他就发现黄河有一个好朋友，是他的知己。这个知己啊，千古以后，多少年以后，千百年以后，这个知己出现了。那个知己就是我，就是我郦道元。因为呢，我写《水经注》能够把黄河写得神龙活现，黄河有灵，会视我为既知己。周越这个字如果有灵，他会想到我是他的知己，因为怎么搞的啊？一千年以后会被李敖发现，在台湾发现，啊，这就是知己。然后我们拉回到现实来，我再讲一遍，毛笔字是很难写的，像周越字写的这么好，很少见的。虽然那些附庸风雅的人也在提倡文化，可是我们看看他连拿毛笔的姿势都不对。你看看台湾有个混蛋叫做李登辉，请你看他拿毛笔的姿势，拿毛笔的姿势都不对。这些人怎么提倡文化呢？好，台湾也跟着搞文化，叫千人挥毫。你看啊，迎接新年啊，开笔大吉啊，几千人在写毛笔字。艺术是可以这样搞的吗？艺术是非常精致的，非常细腻的，非常有深度的东西。毛笔字可以这样乱写的吗？啊，可是在台湾就发现这种现象啊，看到没有啊？毛笔字大家都写。我也不是叫人家凉水，而是说就是刘德华他写毛笔字，刘德华最好唱唱跳跳还好了，你懂个什么毛笔字呢？可是现在文化被这些人再搅进来，被李登辉和刘德华搅进来的时候，这个文化的确是有问题了啊。比如说我们看到台湾有些事情啊，觉得他们期待不够料啊，有人说哎，毛泽东写的字龙飞凤舞写的好不好啊？有的写的不好，有的写的好，毫不说这个长征的诗啊写的好啊。可是我们注意到毛泽东写这些龙飞凤舞的字，请大家先看看一张毛泽东写的小楷，看到没有？毛泽东当时写给胡适的，先生一张小楷，这是毛泽东写的小楷。一看小楷的知道他的功夫很深的一张小楷，这张明信片居然被保留下来了，保留到现在啊。上面写你看，北京南池子啊，胡适之先生，毛泽东记，在长沙。我们看这小字的看到了毛泽东在书法上面有他的功力，所以他成名以后他要怎么写就怎么写。因为什么呢？他有他的底子，那底子是真的。现在这些人没有那个底子，开始乱写就一塌糊涂。我刚才拉拉杂杂的讲中国的书法史，告诉大家至少由于李敖的原因，我们把中国书法史这个线索这个脉络我们把它连接起来，并且连接得很成功。告诉大家写毛笔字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大家看看，我们都念过袁子才袁枚写的寄妹文的袁枚，他的毛笔字写得好烂啊。这是袁枚写的毛笔字，这中国古人书念的一级好，文章写的一级好，可是毛笔字就写得这么烂啊！毛笔字就这么烂，这就袁枚啊，袁枚。我不鼓励别人写毛笔字，可是我必须站出来，并且站在第一线告诉大家，你们写不写是另外一回事，可是不要再写那些烂毛笔字来冒充那些是毛笔字。
至少在我辽有生之年，我不允许这些烂毛笔字出现在我眼前，而我不吭气，我一定要责备他们。这个不是毛笔字，你们写的不是毛笔字，你们写的是用带毛的笔写字，啊，这不是毛笔字。真的毛笔字很难写，可是当我们真的看到它，我们能够发扬它，能够用200块钱的台币达到这样子发扬的效果，我觉得也是人间的一个特殊的趣味，我把它特别讲出来给大家听。